诸位法亲家人们，大家好！今天要来跟大家学习这个感恩的手语哈。那感恩这样子，一般上我们慈济人都是用双手合十，然后互道感恩。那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呢，还有另外一个感恩的打法哦。那大家一起先把你的拇指举起来，这就像是我们一个人的一个样子。然后呢，我们鞠躬，这样子弯腰鞠躬就是感恩，代表我们对别人表示感恩这样子哈。那一般上呢，我们慈济人也会把它放在我们的太阳穴里面哈，像是这样子微笑鞠躬，好，这样子跟我们的家人们一起来道感恩哈。所以改次大家也可以试试看，跟我们的法亲家人们一起来这样子互道感恩。好，感恩大家。